今天啊，给大家科普3种日常生活中非常缠人的小毛病，反反复复呢总不好，甚至做了很多检查，吃了很多药也不见效果。其实可能是过敏反应第一，一着凉或者闻到什么气味就咳嗽，嗓子像根羽毛在挠痒的根本忍不住咳做了 CT， 肺功能呢也没啥大问题，这可不是普通的咳嗽，很可能是咳嗽变异性哮喘。第二，反复的流鼻涕、鼻塞、打喷嚏，还有很多人呢带着整个头也不舒服，甚至错当成感冒来治，那拖了很长时间也不见好，这很可能是过敏性鼻炎第三，那皮肤呢突然闹脾气，手背脖子身上起大片的红斑风团，或者长小红疙瘩，那越抓越痒，这可不是普通的皮肤瘙痒，而是荨麻疹，也是过敏的表现。过敏呢和免疫力高低没有关系，是免疫紊乱的表现说白了就是我们的身体把本来无害的东西呢当成了敌人过度攻击，所谓的增加免疫力也不会减轻过敏反应。那正确应对过敏，记住躲、治、养这3招第一招躲，最简单的方法就是躲着过敏源，平时呢远离花粉灰尘冷空气油烟这些。那必要的时候呢可以去医院查个过敏源，搞清楚自己到底对啥过敏，同时呢做好防护，这才是避免过敏反应的根本。第二招治，那生活中过敏源太多了一旦不小心接触到像喉头水肿呼吸困难等急性症状，来的是很突然的，所以呢家里一定要备好抗过敏药，比如新2代的抗组胺药菊地氯雷他定片，相比传统的1代抗组胺药，它起效呢更快能够快速缓解荨麻疹过敏性鼻炎等全身局部症状，而且不需要经过复杂的肝脏代谢即可发挥作用，对肝脏呢依赖性更低，那代谢负担轻，吃完呢也不容易犯困，不用担心影响学习和工作。第3招养，健康的生活方式非常关键，适当运动，早睡早起，戒烟限酒，保持良好的生活习惯，可以呢让我们免疫系统从紊乱状态回到正常轨道，减少过敏反应的发生。总之对付过敏就是躲、治、养3管齐下，只要坚持做好这几点，过敏带来的烦恼肯定能少很多。